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老林啊。现在去一博城逛一下，看看能不能淘到几件毛货啊，捡2个喽。走吧。哇，快过年了，没有几个人摆档了，都很少了，已经没有几家人摆了。看货的也少，摆档的也少。走，还是去逛一下。这个好漂亮。你看。所以咱们这个雪花棉也很漂亮。也卖了是吧？按照这是家卖的，带雪花棉。带气姐。这个很漂亮。姐，然后这个飘扬丽的一个小观音啊，这其实还不错。总体的话还可以，飘那么洋丽。这要什么价？5000。最低呢？1200嘛。漏一个咯。1200不行吗？都没人了，哎呀，随便漏2个。1000多不行啊，本身都不大，1000多要钱都不够吗？这条鱼也挺辣的，这一抹洋丽色，年年有余，和和美美，种还是不错。这什么价？5000。底妆倒是很纯啊，还可以啊。4000。这件是山水观音，也是带点立底的，肉质是比较细，底妆还是比较纯的。这个不行吗？这个不行，最低要多少啊？1500行吗？1500还不行，差不多嘛，小嘛又薄，让一件嘛，差多了。这件还不错啊，后面是1800拿下来。肉质很细啊，飘抹洋丽色，色还挺辣的，虽然不大，这里是有点微绵的，瑕不掩瑜啊。这个价格我觉得还行，能接受。好漂亮的货呀！全是收藏级的。哇哦，你看，木纳料，一个山水牌，揭阳宫。这件要多少啊？55000，好漂亮，真美。哇哦，你看，冰波种的，没调水哦。这件呢？这件不大，58000，真漂亮。好货太多了，这家全是收藏级的。看，雪花棉的，真好。真漂亮，好美的货呀！这些货有种又有色，雕工又好。真的都是收藏级别的货，每一件货都可以收藏。哇哦，天哪，这玻璃种的一个大大面，这个也不便宜哦，也很贵哦。看看这件黄财神，黄财神呀，好漂亮的货，这些真漂亮，好美好美。看这些雕工，还有这些料子，没得说，一个字就是美。补祥菩萨，真漂亮。
看这些货，哇哦！刚刚看的那家货，真的美爆了，太美的货了，简直是美不胜收啊，都是收藏级别的。那今天其实还不错，收了一件小观音，1800，有种有色啊，人也少，能捡个小都算不错了啊。那今天视频分享到这里，喜欢我视频的点个关注，最后祝大家生活愉快，再见。